边好冷好冷好冷，冒烟了啦，八度，好冷哦。2020年，今天是12月30号，你知道今天有多人吗？差不多零下三度哦。8度，哦，不是零下三度，我会把你吓到。山上真的是零下的。我们现在是在龙潭的石门的什么宫？永安宫。永和宫。现在我们是在永和宫旁边的一个山形宫这边换衣服。这边的老板娘她特别的有爱心，也就是让我们在这边换衣服。在那里面有那个蒸汽，然后我们在里面换衣服，好温暖的。还有没有喝这个养肝茶，你知道吗？明天就要31号就过年了，所以我们要即将要告别2020年，要迎接新的2021年，所以希望说疫情赶快过去，我们2021年。你笑疫情哦。你讲疫情怎么可以那么挑，那么笑，那么开心？赶快过去吧。对，要哭一点点那种感觉。迎接新的一年。好，那你就疫情很感伤，然后2021年很快乐。来，5、4、3、2。2020年真的是非常的，大家非常痛苦。也非常难过，所以希望说这个疫情赶快过去。And make sure you follow on us because it's going to be a lot of fun. Everything is falling when you're not around. 啊，古早时代皇帝在饮酒，下脚大爱会跳舞啊，这个叫做敦煌舞，好不好？敦煌是一个美丽的一个舞蹈。啊，它也是一个地方名啊，来自我们中国大陆甘肃省那条路叫丝路啊，那个也丝路啊，有点时间的关系啊，我们用它光华节，好，来安排敦煌庆丰收，谢谢，干杯。
Thank you.